我觉得侯友宜没招啦。坦白讲，侯友宜他面对这个所谓的大循环，他一定就是跟过去嘛。可侯友宜最大问题是出在哪里？那个大企业捐1100万的人头，侯友宜或国民党到现在都没有说清楚嘛？你讲合法啊，合法啊，那才叫合法好不好？就这么巧，他们就每一个人同一时间，对，不叫合法。给我钱了。养德集团2018年所有员工。用53个员工捐530万给侯友宜，另外呢，2022年又57个员工捐570万给侯友宜，什么叫合法？政治献金法明定，不得以他人名义代捐。哦，这一个一个约谈就知道真相了。这怎么会合法嘛？110个人，只要有一个说溜嘴就下课。知道这个名单哪里来的吗？时代力量哪里来的吗？哪里？前高管爆料的嘛，里面有吹哨者嘛？是你可以凹一下吗？哇！你要不要现场来凹一下？我给你机会。他很羡慕，他很羡慕。不是捐给我，我也不知道怎么回事。你捐金我不知道，因为这些捐金要请他们。好了，你看是不知道了。没有，这个我没有经手，连叶元之都宣布放弃。嗯，这很难，超支都凹不动。我觉得侯友宜没招了。坦白讲，侯友宜他面对这个所谓的大循环。他一定就是跟过去嘛，因为我认为我自己在做判断，大群管这件事再怎么样就是观感问题，你讲不出一个违法的嘛，对不对啊？我就是舒服啊，怎么样？我就是想要当这个文化地堡啊，对不对？有钱人家再来住我这边啊，我有市场区隔啊，穷的就去住旁边破破烂烂的公寮，有钱就来住我豪华的大群管，其实你说不出毛病。可问题是99个门牌没毛病吗？有啦，我跟你讲，99个门牌，2018年就质疑过。如果你真的能够说出什么违法的事项，坦白讲早就说出来。你说他当时哦有没有说，我因为是警政署长，所以给我方便什么的，那都在行政裁量权之内。可侯友宜最大问题是出在哪里？那个大企业捐1100万的人头，侯友宜或国民党到现在都没有说清楚嘛？你讲合法啊，合法啊，那才叫合法好不好？就这么巧，他们就每一个人同一时间，对，不叫合法。给我钱了。养德集团2018年所有员工用53个员工捐530万给侯友宜，另外呢，2022年又57个员工捐570万给侯友宜，什么叫合法？政治献金法明定。不得以他人名义代捐，哦，这一个一个约谈就知道真相了。这怎么会合法嘛？他们现在不会承认的啦。我难道我还违法？我如果当人家人头，我承认了，我承认了，我要自己违法。我继续讲啊，第一个哦，110个人，只要有一个说溜嘴就下课。为什么？因为伪证罪是7年。第二件事，你们知道这个名单哪里来的吗？时代力量哪里来的吗？哪里？前高管爆料的嘛，不然你去对，你怎么对到他的职位？哦，我再给大家看一次。他上面是不是有职位？什么业务处长、处长什么的。哎呦，政治献金我看过啊，不是我看，我很熟啊。哦，这侯友宜一看就知道是来对，我来个冲康。你只会申报到他连全名都没有。李圈号是。然后呢，不会写职位啦，身份证资料也都没有啦。那你怎么会有职位？时代力量什么时候那么厉害？里面有吹哨者嘛？所以这110个人呢，我至少有一个一定认。哎，说真的，我如果被抓去约谈，然后说你伪证罪要7年以上，我怎么可能认的啦？我是自愿捐给他的啦。那你不要认，你继续。第二件事情，捐钱一个礼拜，每个人会10万的奖金。你就算不认，法官看你也没有用嘛。你越上法庭嘴硬有用哦。金流还在吗？金流当然在，因为都是薪资受转户嘛。哇塞，都是转到薪资户嘛。这个金流还不会要扣所得税吧？不会，因为政治献金会有发票，所以都算好的。我公司给员工可以报出账，我员工拿到10万块奖金，原本要缴税，但是又缴政治献金，所以要开发票，所以我员工也不用多缴税。各位，他是有金流的嘛？而且好，第三件事情，你以为上法庭不认就没有事情吗？那请问，如果不认，哪个案子会成立？
我每个都不认嘛。没有有金流的话，那就没话讲。对啊，怎么会我给你10万块奖金，你全部都拿去捐给侯友宜？对啊，这就说不通了。而且你110个人刚刚好都只想捐10万，嗯，没有人想我想大吉大利捐666吗？嗯，我不能讲1450吗？就是公司给你多少，你就转手出去。对，所以这一题哦，嗯、这题真的不用凹，1100万是违法的。原之，你可以凹一下吗？哇！要不要现场来凹一下？我给你机会。他很羡慕，他很羡慕。不是捐给我，我也不知道怎么回事。你看，但是等一下，但是我可以讲一件事情。你们内部有讨论这件事吗？因为民进党现在他要把这个政治现金去跟，就是市政府有没有因此对养德集团的子公司要标政府的一个案子放水，做一个连结。有对价关系，先不用到这边，就先针对非法政治现金就好、啊。政治现金我不知道，因为政治现金就要请他们。好、啊，你看，原之不知道了。我跟你讲，这个我没有经手，我真的不会知道。连叶原之都宣布放弃，嗯，这很难操，凹之都凹不动，主要是蓝绿各自归队而已。不会，我觉得这个东西就是现在，因为你年轻人这个。租房，如果你侯友宜完全不要年轻选票，你也不要提出什么居住正义，更不要提出555，更不要提出什么免投期款，那就算了。已经把提任何居住正义的话题都会反射到他身上，都会被打脸嘛。所以你的年轻选民一直都很低啊。然后你不要说这个只是稀有建物或是怎样，我告诉你，你名牌，你那个门牌99号怎么拿到的？这个东西有没有特权？我告诉你，这个东西才鬼怪哎、欸嗯！你一栋建筑物，你要通过你这样一个栋建筑物，要有拿到99个门号，你可以这么轻易吗？你现在要预告一个妈妈，我没有议题了，对不对？我没有预告，你独家稍微再多讲一点。没有，我不是，所以说你拿到那，然后后来又讲说那个当时建管局的人是不是后来又到你新北市去上班？这个东西，你到底为？因为一般人你要通过消防，然后你刚好可以分配到不用缴房屋税这样的，不是简单的事情哎、欸。是高人指点。是高人指点之外，你还要经过市政府核可或是怎么样之类的。嗯，这些不是普通人可以完成的。那时候市政府是行政署长陈水扁，哎，不，陈水扁是总统了，马英九。这个前后期差不多是那个时间点呐、啊。啊，对，那所以说你拿怎么拿到99个门牌号码的？这个是你要说清楚，你要说清楚。我觉得大巡管他从选市长的时候就不敢说清楚，然后一直说这是我老婆的，因为我怕老婆，所以老婆不准我说，我就不能说。但是如今你要选总统了，你一万六千块房租，我们不晓得到底不有文大学的教授，譬如说郭正亮就说这很便宜了。可是我有个学妹，她在文化大学上班了7年，她说这个地方就是有名。的高级宿舍贵得很离谱，这你要听谁的？嗯，但是问题是你这样的一个价钱，然后你还持续一年，你有没有否定说1年涨5%嘛？1年涨5%已经超过我们的通膨水准了。你为什么？你凭什么？你这个地段一般房东，如果你1年可以涨5%的话，你早就搬家了。我跟你讲，东区以前就是1年涨5%。对，你看现在东区谁敢1年涨5%？谁敢？就是、看你是不是缺席餐厅？你已经超过通膨的水准了，连美国也不敢。也1年涨5%要打这个，所以我觉得说，如果你不处理，但有些人就说啊，你如果你是房东，你会1年涨5%，我敢吗？对，我们敢吗？其实我觉得，如果年轻选票，就像大家你就讲了，你就停涨就好，我们要没有要剥夺你私人的财产，但是你要做一个示范，你有照顾年轻人。所以原之的这个反驳的逻辑，只是说我们没有涨几倍。没有五倍，而且没有涨到五倍，而且也没有什么，所以我们用他的算法来算是涨几倍，也没有很多，大概3倍。对啊，没有三倍，你他是用单人房，那我觉得你那不能这样子比嘛，因为你要诉诸的是选民。但是慧敏，我要讲就是说，因为现在感觉上好像选总统的人不能有财产。然后或者是说你选总统就要布施，然后就是说，比如说蔡英文地很多，那就人家那个房子，那就要把地拿出来免费给人家住，把人家打成豪宅，我觉得有点，你们有没有道理、啊？没有，这另外一回事。什么叫另外一回事？所以我觉得这个就是说，民众自己会看。对，像之前蔡总统，他也曾经年轻的时候买地，买了18块地，然后还赚了1.8亿。那这是国民党指控，可是民进党说没有，我没有赚1.8亿，我是赚4000多万。嗯，对，那代表他的地也很多嘛。
那他地很多，那是不是他地没有卖给学生，好不好？你们是跟学生住，他学生也不一样。我觉得这件事情的、那個、是自由市场嘛，这件事情也可以不用去租啊。这件事情的重点是他的对象是学生，嗯，敏感点这样。否则你是在平常的租屋的地方，我们其实一般人不会很计较。一般也有比较穷困的人想要去租蔡英文的房子啊。啊，原之，我觉得最重要的是反作用力啦。反作用力的原因是因为你之前打赖清德的那个房舍打得太用力，所以现在大家用同样的标准在检视两个候选人的时候，结果发现同样标准要用违建的标准，更不堪检验。违建的标准。好。